大家好，我是维生，关注维生健康挂科。在夜深人静的时候，你是否总是被喉咙里面非常多的一个痰给弄醒呢？或者说咳嗽咳个不停呢？那如果是伴随着怕风怕冷，同时呢还有头痛，还有鼻塞、流鼻涕，鼻涕还是白色的，那这其实不是普通的感冒，而是这种风寒之邪呢，已经像铁链一样锁住了你的肺脏。中医里面警示当这个寒邪、风寒之邪突破我们的皮毛，然后直入肺脏的时候，肺气失宣，那这样子就会痰浊壅盛。我们咳嗽，然后也出现了痰多。像最近治疗一个9岁的小女孩黄某，她的一个就是出现这种咳嗽很厉害痰也特别多，然后脉浮苔白，它其实就是风寒束肺的一个典型的一个案例。传统的一个止咳药往往都是治标不治本，而一剂源自古代的通宣理肺丸能够开门逐寇把这些风寒之邪排出去，还能够宣肺，还能够涤痰可以说是三路并进。如果是你正在被这种白痰还有清晰的泡沫也多的，还怕风的，然后呢鼻塞流鼻涕鼻涕也是白色的，如果有这些症状的困扰的话，通宣理肺丸这一个可以说是打开寒咳的千年秘药，或许呢可以说是一个破局之道。在2025年10月份呢就是最近，那么9岁的小女孩黄某来找我看病家长呢说这个小孩子已经咳嗽2天了，白天咳得特别厉害，然后呢没有发烧，舌淡红，苔薄白，脉象是浮起来的。那我的一个考虑诊断就是咳嗽，辩证呢是太阳太阴合并，也就是呢身体受外界的一个风寒，体内的一个脾它运化水湿的功能失调，然后痰湿呢运肺。然后我给他开了含有这种麻黄、苦杏仁等等多种中药的这种麻杏乙甘汤，还有就是止嗽散。那孩子吃了3剂之后呢就好了。那这个案例疗效很好它其实背后蕴含着中医的智慧，还有通宣理肺丸的一个病机。那虽然用的是汤药但是这个通宣理肺丸它是一个中成药其实它的一个思路其实是很类似的，高度一致的。那么接下来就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通宣理肺丸。那首先呢，先来明确一下它针对的一个症型，那就是风寒束肺症，这是感冒后咳嗽非常常见的一个原因。那其实病因分内因跟外因。那外因就是感受了外在的风寒，比如说天气寒冷穿衣服又少，然后出汗之后吹了冷风或者踢被子受凉了等等，那么风寒之邪从皮毛或者口鼻侵入到我们人体，然后肺主皮毛，开窍于鼻。那这种风寒最容易就是伤我们的肺那内因呢，其实很多时候就是肺气不足、脾气不足正气不足，这个时候就很容易生病。那病例当中呢，这个小女孩也是一样，脉是浮起来的，说明邪气在表。正气呢跟这个邪气在对抗它的出现的一种脉象也就是脉浮起来。那为什么会咳嗽呢？我们可以把我们的肺想象成我们胸腔里面的一个钟那这个钟呢风寒邪气包裹着这个钟的时候，那肺的一个宣发跟肃降的功能就会受到束缚，气机就不畅了。那为什么会咳嗽呢？那这个风寒邪气它包裹着我们的肺，肺的一个宣发跟肃降的功能就会受到束缚气机不畅了肺气出现了不畅的情况，那这个时候就会出现咳嗽特别是它的一个肃降的力度不够了，失调了，它就会肺气上逆，出现咳嗽。那如果是这种本身脾胃比较差的，那这些生出来的痰湿就会堵在我们的肺里面，出现咳嗽痰多的情况。这个时候的咳嗽呢，一般都是痰声会比较明显这种咳的声音会比较沉重，痰呢也是比较多的，而且呢色是白色的，然后也比较清晰的一个质地。那什么症状能够反映出这一个症型呢？其实最核心的一个症状就是咳嗽卡痰，痰呢是白色清晰的。如果是全身症状的话，一般都是怕风怕冷发热呢会比较轻一点，或者没有发热，同时呢伴随着头痛或者身体的一个酸痛也就是典型的
风寒感冒的一个表现。同时呢，鼻塞流鼻涕鼻涕是白色的，喉咙也会有点痒，舌淡苔白，脉象是浮起来的。那通宣理肺丸的一个组方非常的精准，就是针对刚刚上面说的这个病机。那主要就是紫苏叶、麻黄前胡、苦杏仁、桔梗、陈皮、半夏、茯苓、黄芩、炙壳、甘草等等这些药物组成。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看一看它们各自究竟有什么样的作用。君药呢，就是麻黄跟紫苏叶。麻黄辛温发散，力量很强，就好像一把利剑能够呢发汗解表宣肺平喘，能够直接把在表的一个风寒赶走它然后呢解开对于肺的一个束缚。那紫苏叶呢，它辛温芳香，能够呢帮助麻黄解表散寒，又能够行气宽中调理中焦的气机。这两味药就好像先锋部队，负责打开门户，把这个外邪赶走。那成药呢，就是苦杏仁、桔梗跟前胡。苦杏仁呢，它呢擅长降气止咳平喘；桔梗呢，它善于宣肺利咽祛痰。杏仁跟桔梗可以说是一宣一降，恢复这个肺的宣发跟肃降的功能，是调理气机的一个经典的组合。那前胡呢，它能够疏散风邪，又能够降气化痰，是治疗外感咳嗽的一个好药。好，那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佐药有陈皮、半夏、茯苓、炙壳、黄芩。陈皮半夏、茯苓加起来其实就是2陈汤的一个主要组成部分，是燥湿化痰的核心组合，能够呢清除我们肺跟脾胃因为功能失调产生的太多的这种痰湿，切断这种痰多的一个来源。那炙壳呢，它能够行气消胀，解决这种气机不畅可能导致的这种胸闷的问题。黄芩呢，它腥味有点点苦寒，在这个方子里面就好像监工一样，防止这些大堆的温热的药助长这种内热或者说化热，所以它能够起到一种佐治的作用，制约那些太热的药出现化热的情况。好，那使药呢，就是甘草它能够调和所有的药物的一个药性，还能够呢有一定的这种保护脾胃的作用。那总结起来说这个通宣理肺丸的一个配伍呢，实际上它实现了散风寒宣肺气、化痰湿的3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作用。它不仅仅能够赶走我们在表的一个风寒，还能够深入调理肺脏的一个功能，让这个肺的一个功能恢复正常，恢复正常的宣发跟肃降，从根本上去止住咳嗽。这其实就是适合这种风寒束肺的一个主要的一个原因。它不像单纯的这种止咳药有些时候它不一定能够散得了这种风寒其实这个通宣理肺丸能够把这些病邪赶出去，让这个病邪找出路。那这个通宣理肺丸其实它最适合的一个辩证就是属于这种风寒咳嗽的人群。具体的一个表现刚刚也提到，咳嗽的一个声音会比较沉重，喉咙痒，痰呢白色的、清晰的或者有泡沫的，同时伴随着怕风怕冷，然后头痛、鼻塞流鼻涕，鼻涕也是白色的等等，这些风寒感冒的一个症状。而且呢，这种舌苔它也是白色的其实不管是成年人还是小孩子其实都只要是符合这些风寒咳嗽的特征都能够使用。当然呢，小孩子最好是在医生指导下使用。那我们使用的时候呢也是有一定的注意的第一个就是一定要辩证准确。这一个药它是偏这种温的、偏燥的如果是风热咳嗽的，那肯定不合适比如说他咳嗽痰不是白色的，是黄色的然后呢有喉咙痛的，鼻涕也是黄的，或者舌苔也是黄色的，那这种就是偏热了，这一个通宣理肺丸就不合适了。那第二点呢，就是要留意它的一个兼夹症。如果是像刚刚举的这个病例，它是太阳太阴合并的，它体内呢这种湿气比较重的，那如果是单独用这个通宣理肺丸，效果可能相对差一点点，需要配合其他的一些药物这其实也是医生辩证施治个性化的一个处方的一个重要性。那么第3个就是高血压的人群，或者平时有心悸的、心慌的这种人群就不太合适，因为麻黄它有一定的升压
跟导致这种心悸的一个方面的一个副作用，所以有这些基础疾病的要稍微注意一下。通宣理肺丸它是针对这种风寒咳嗽的一个良方，它体现了中医辨证论治的一个精华，通过解表，通过宣肺，通过化痰这3个根源来去解决问题。那我们回顾一下9岁女孩的一个病例，那在处方的时候呢，其实这些药物跟通宣理肺丸的一个核心思想是一致的都是散寒、宣肺、化痰、化湿。那希望大家通过今天的一个视频能够全面的认识这个通宣理肺丸。那么下一次咳嗽呢，先观察一下自己身体的一个信号，初步的进行辨证用好老祖宗留下的智慧，选对适合的中成药不要。好的，那今天呢就跟大家聊到这里，希望今天内容对大家有所帮助，也欢迎大家收藏、评论、转发。好的，关注培生健康挂科，我们下一期再见。